篇课文的生字朋友，你们还记得他们吗？老师来考考你们，请看，读一读。还有呢，再读一读。同学们记得可真牢，看来认真听讲，及时复习很重要。再来考考你们，请看，这三个字，上节课我们就已经和他们见过面了，你们能写写他们吗？哇，信心十足。好嘞，咱们来看看这三个字，细、梁、雨，它们都是左右结构的字。书写的时候，注意左窄右宽。先来看看细，细字的笔顺，撇折、撇折、提、竖、横折、横、竖、横。细左高右低，田的第一笔竖写在竖中线上。同学们，写一写吧。同学们写好了吗？看看细的组词，细心、仔细。再来看看梁的笔顺，点、提、点、横、竖、横折、横、竖钩、点、点。右边经，注意点和竖钩的竖直相对。同学们，写写吧。同学们写好了吗？让我们看看凉的组词，冰凉、凉快。最后看看雨的笔顺，点、横折、提、横、竖、横折、横、竖、横折、横。言字旁的点和横折提的竖正对。右边五的最后一笔长横写在横中线上，写写吧。
生们写好了吗？让我们看看语的组词。语文，语言，果然难不倒你们。接下来让我们再次走进课文，来体会对子歌的奥秘。先听老师读课文。五对金，圆对方，严寒对酷暑，春暖对秋凉，晨对暮，雪对霜，和风对细雨，朝霞对夕阳，桃对李，柳对杨，莺歌对燕舞，鸟语对花香。看同学们跃跃欲试的样子，都想读一读吧。下面请你们自由朗读课文的第一小节，边读边想，你发现了什么？读的可真认真，你们有什么发现吗？和大家一块儿分享一下。哦，第一句话对的都是一个字的词，这是单音节词。第二句话对的都是两个字的词，这是双音节词。你们从字数上发现了秘密，观察的可真仔细。对子歌还有三个字、四个字，甚至更多的字对呢。我们一起来认识一下第一小节这些有趣的对子吧。请看，古对今，圆对方，严寒是什么意思啊？严寒就是极冷的天气。你们看，天空飘着鹅毛大雪，大地银装素裹，人们冻得都躲在家里，不愿出门。酷暑又是什么意思？对啦，酷暑就是极热的天气。你看，夏天的太阳火辣辣的，照的人睁不开眼，还直冒汗呢。咱们通过观察图片，理解了严寒和酷暑的意思。下面老师出示两幅图，你们看看第一小节中哪两个词指的是这两幅图？仔细观察，
找到了吗？春暖对秋凉，真爱动脑筋。我们看着图片穿越了四季，那么接下来的第二小节又给我们带来些什么呢？让我们继续探寻。请同学们跟着老师拍手读第二小节，准备好了吗？开始。晨对暮，雪对霜，和风对细雨，朝霞对夕阳。再来一遍。晨对暮，雪对霜，和风对细雨，朝霞对夕阳。读得真好。第二小节又给我们介绍了什么呢？请看。晨，晨指的是早晨。那你能猜猜暮指的是什么时候吗？对啦，傍晚太阳落山的时候，晨和暮描写的都是自然景色。再来看看，这是雪，这是霜。同学们，你们见过雪和霜吗？哦，有同学说，冬天很冷的时候就会下雪，你们可喜欢堆雪人、打雪仗了呢。那么霜呢？我听到有同学说他在白菜上见过霜，听奶奶说打了霜的白菜可甜啦。同学们，你们的生活常识可真不少。和风，怎样的风是和风？哦，很轻很柔的风。你们看，微风、大风、狂风这三个词，哪个和和风的意思最相近？微风，为什么呀？哦，因为它们都是很轻很柔的风。对啦，细雨，细雨是什么意思？很轻很柔的雨。看看，小雨、大雨、暴雨，哪个词和细雨的意思最相近呢？真聪明，小雨。因为细雨和小雨都是很轻很柔的雨。同学们，你们可真会感受。再来看看，朝霞，朝霞是什么？对了，朝霞就是初升太阳映照的云彩。你看过朝霞吗？哦，和爷爷晨练的时候见过。你起得可真早。夕阳是什么时候的太阳呢？傍晚的太阳。真是爱动脑筋的孩子。刚才
小节，我们又能有什么不一样的感受呢？请同学们默读第三小节，边读边想，你发现了什么景物？开始吧。同学们读好了吗？让我们一块儿来瞧一瞧。哇，好诱人的桃和李。这两幅图，哪个是柳，哪个是杨？对了，柳树婀娜多姿，杨树高大挺拔，你们听，黄莺在唱歌呢，你们看，燕子在飞舞，莺歌对燕舞，春天来了，小鸟叽叽喳喳，你们猜小鸟在说什么呢？哦，春天好美呀，我最爱春天了，春天的花太香了。这美好的画面就是鸟语对花香。在第三小节中，我们看到了春天里生机勃勃的植物和动物，这是一种充满活力的生命美。同学们，让我们一起去儿歌里感受春天的气息。同学们，你们还有个小秘密没发现呢，老师给你们一点提示，请看课文的二、四、六、八、十、十二行的最后一个字，发现什么了吗？对了，它们的韵母都是ang，它们都是每句话的最后一个字，所以读起来特别的朗朗上口，跟老师读一读：方、凉、霜、阳、阳、香。这又是对子歌的韵律美。课文的三个小节带给我们无限的惊喜，同学们，敢不敢挑战补对子游戏？信心满满。好，请看，请男同学跟老师来对第一小节，你们负责补充括号里的。开始，古对元对，严寒对，春暖对。男同学太棒了，女同学跟老师对对第二小节吧。开始，对木，对霜，对细雨，对夕阳。女同学也是顶呱呱。那么大家一起跟老师对对第三小节吧。开始，对李，柳对，
对燕舞，鸟语对。同学们读的有滋有味儿，认真的同学一定发现了，这么多的对子里，有的是反义词，有的是同类词。生活中这样的词语还有许多，你们敢不敢试一试编一组一字对和一组两字对呢？好的，咱们看看。一字对，老师对一个，前对后，两字对，老师也是一个，星星对月亮。同学们，你们开动小脑筋，他们的对子歌，请欣赏。远对近，重对轻，高大对矮小，肥胖对苗条，优对劣，日对夜，红花对绿叶，雨打对风吹，凹对凸，稀对忽，认真对马虎，明白对糊涂。真不错，掌声送给他们。今天我们一起探寻了对子歌的奥秘，对对子的内容丰富多彩，涉及生活的方方面面。课后同学们可以收集创编更多有趣的对子歌，老师为你们推荐鲤鱼编著的《笠翁对韵》。这本书里有很多有趣的对子，你们听。笠翁对韵，一冬，天对地，雨对风，大陆对长空，
山花对海树，赤日对苍穹。同学们，赶快找到这本书，和爸爸妈妈们一起读一读吧。同学们，这节课就上到这儿，再见。